今天呢，我们来做一个五彩饭。我们需要的材料呢，这边就是玉米、青豆，然后是香菇、胡萝卜，还有这个是西红柿、香肠，还有花甲。这边是炒好的鸡蛋碎和生菜丝，还有葱末。那这个我用的是泰国的这种红糙香米，然后呢，我们后面的是盐、老抽、蚝油、生抽，这是我们今天需要的所有材料。首先呢，我装了2碗米进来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所有材料，除去这个炒好的鸡蛋和生菜丝之外，剩下的这些所有的材料，我们放到锅里面炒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葱放入油中，炒出香气。然后我们首先放入的是花甲和香肠，因为那个花甲里面有水，所以呢，我们多炒一下，把水炒干。然后我们首先加入一点老抽，好，接下来呢，然后我们放入这个玉米和青豆。谢谢胡萝卜、香菇和西红柿。然后呢，我们往里面加入蚝油。加入生抽，再加入一点盐。好了，炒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倒入到电饭锅中。我们把这个倒入到电饭锅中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正常煮饭就可以了。大概需要1个小时。我们这个蒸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趁着热把这个鸡蛋和生菜丝倒进来，然后翻拌均匀。然后我们就把这些翻拌均匀。那么我们这个五彩饭呢，就做好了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